电梯遇狗的4大名场面，第一个，我能不能摸一下这个姐姐？还有我能不能摸一下这个狗狗？这姐姐，还有我能不能摸一下这个姐姐？第二个，边牧摸不咬人的人。你可以用手摸一下它，不敢。它不咬人，没事的。第三个，禁止电瓶狗入内。第四个，狗不坐我先坐。不咬你别怕啊，坐下坐下。